我小时候总怀疑我爸不喜欢我，我还因为这样闹过离家出走。但是你知道吗？他后来找到我的时候，他并没有骂我，他只是带我来到了这里，笨拙的买了可乐，买了爆米花。 然后安静的陪我看了一场电影。吃啊！他们都是第一次当父母亲，都是在笨拙中摸索着如何对孩子好。在这个过程中，难免会慌乱，会犯错。 如果你妈妈过去对你太过严厉，那肯定是因为她急着想要你长大。父母的爱，就像是向着金边的乌云，你别只看暴雨将至，却忘了乌云后的阳光。 我总感觉我妈在暗中看着我，不然她怎么知道我回渔村了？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，没准儿她很快会来找你。嗯，这样可以了。刚才差一个吧？是吗？我再回去拿一个。说好了。救命！ 你没事吧？丁丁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哦，我在这儿工作。我之后就会成为田总的助理。请各位来参加发布会的媒体朋友们，里面请，谢谢大家。你们请。忙好啊！你们先进去吧，这里我来处理，你留下。月，你放心，欺负你的人哥绝对不会放过你。走吧。